大家好，我是醉，欢迎来到本期拳皇98C 的比赛解说。这场比赛是来自于灯神、阳神、拳皇亲王的三人大混战。那么现在灯神用有力首发，灯神目前啊手感也是非常的热，手感很好。哎，七甲车下金哥一直想点杀一下啊，但是游历这种前操作啊，让七甲车有点懵了。七甲车甚至凹出了升龙，游历又想逆向过底，低空小跳加上前攻击，这也是 EX 模式的绝杀招式。但是好像在七甲车的变身连之下，一切都显得这么脆弱，很有可能被一套带走。七甲车要开始爆发了，跳一发在地前倾拳，残脚抱摔走一发，板边抓发紫灵头将他带走。灯神是出师不利了啊！来看灯神下一个角色，第二个回合，灯神的特瑞啊，今天灯神依然是用板次良手底，看灯神怎么样了。现在板次良发动一个前冲刺，哎，下金 A 快速点杀，但是被七甲车直接生出，下金 A 再点，特瑞也是使出了浑身解数，可见今天灯神啊，节奏就非常的快，特别是这个前后后啊。比平时都要多出很多的招式，多出很多的操作来。又想升龙，七甲车下金给点到，灯神特瑞要完了，直接上超级锤大地，呀哟，又开始了升龙，呀哟，升龙哦，最后一个抓，剩一滴血，灯神应该会想，这一滴血会不会给我残血无限放必杀呢？那么他想错了，想多了。来看灯神最后一个板次良能不能经典逆袭。板次良的反三啊也是常有，看这一波还能再次反三吗？板次良想冲出来啊，但是好像很难再冲出去。 CD 复合来个活，升龙对空硬怼，现在板次良中招呀，哎呦，啊，一下要连不住，升龙空了，那板次良就要开始了一波狐狸啊。这一套连过去，七甲车必死无疑。以灯神的稳定性啊，他是不可能出现失误了。看刀手欧了，欧了。接着看阳神下一个角色，看来今天这场是灯神板次良的表演局了。第四个回合，阳神的克里斯。现在克里斯先做好防守啊，板次良继续向前冲刺一波，但是被滑铲直接滑了一下，滑到以后给他一个推。哎，后面克里斯给一个前倾脚过后快速后抓，灯神的板次良没有反应过来啊，反而被推了，推倒之后板次良残血，残血快速挂挡，哦了了哦了，看来灯神的板次良要残血逆袭了，哦了残，空中跳飞地两次啊，战雷拳将他吸住，又是一套带走，又是经典的一套带走砍刀手，阳神剩下一个八神。灯神的反杀近在眼前，第五个回合看阳神的八神怎么接招。现在八神先做好防守，快速跳入，好，青鸟两点葵花接住青羽翼，直上八处女，板次良也交出强反，当仁不让，一个 CD 两个 CD 攒一拳将他吸住，灯神开启了强反打伤害模式，哇，空中直上超杀龙虎乱舞了欧了，中断以后板次良继续进行一个打气斗，霸王降火拳两次，他天地霸王拳一次，然后再接剑灵战灵拳吸住，已经七十多连了，灯神还没完没了了，哇，最后再来一发龙虎乱舞，阳神并没有用强反破强反，他也知道灯神这样打的话很累，他也打不了多少血，在灯神释放完之后，八神一发八神结果掉他了，很轻松。那接下来是拳王亲王上场，谁胜谁下。看拳王亲王也有七甲射，看来灯神今天是七甲射遭遇战。哦，七甲射远距离做好牵制，下金 A 快速点杀，不料被踢了一脚，后续怎么操作？后续游离还是用旋风腿升了空中，一个霸王降后拳接上 CD， 其实他不如接两次 CD， 然后再接一个大招弹飞。刚才那个雷皇拳是很难中，因为是暴击状态，打点高。七甲车又一发言，哎呦哎呦，游离旋风腿，灯神的游离依然是这种高压的模式，看出一直前压制，拳王亲王的七甲车就没有稳住了。看第二个回合，拳王亲王的玛丽，现在玛丽直接暴击，游离想贴上一脚，
谈何容易，有机会就集气。现在尤里还想前线冲刺一波，好，贴身就是和你摸。玛丽好像对灯神呢也是很了解，就是不中招。你看，猜到灯神会前前，所以说就使用了圣龙夹和他相杀，这样的话也不亏。尤里一招一式进行偷招，后面玛丽中招了啊，一个霸王降龙拳 ，CD 两次大升龙。结果掉了拳王亲王的玛丽啊，拳王亲王剩下一个绝活草地精了。第三个回合看拳王亲王这个草地精啊能不能行，感觉就是机会很小了。哇，两次 CD 升龙一下两下双升龙，起身再跳还是发动一个前线攻击，前有可能被穿三了。草地精现在关键时刻直接暴击，暴击之后还是逃不过前前，这个奈尔洛可以低空奈尔洛让他无法起身，然后接着就是一阵狂脸。好的，两次 CD 接大闪电，最后一点血呀。现在来看灯神下一个特瑞，第四个回合我们来看特瑞啊能不能彻底爆发。现在特瑞先进行个前前操作滑铲，呀中了升龙，草提琴先给他一个头接上超杀武士，中间前进对中转 Gregory 前线中腿毒咬，晃摇接上奈尔洛取消，晃摇再接一个三式大蛇地上了，晃摇再次接住晃摇三式、哦、哎呦，中间断了，中间断招了啊，没有修好，但是灯神已经跑不掉了，这个草提琴也是玩嗨了，直接杀到了灯神的板次梁。灯神前期那么好的优势没想到被草提琴终结掉，没有啊，草提琴给他一个一呀接一个扔，现在发动暴击，暴击之后哎呦，草提琴快速点了一个摔啊，距离远了，超杀巫师等于是废了，中了一发天地霸王拳砍刀是熬了熬了。好，拳王亲王起身还有两颗气，双方均没有交出强反，那板次梁就开始空位置了，草丁直接刚出，那后面后后板次梁来个波，荒咬反波，这一波拳王亲王的操作绝对是666了，板次梁再发波啊，继续发波升龙上去，如果这局灯神再次被拳王亲王拿下的话，其实就希望非常渺茫了。哎呀，投一下不是灯神红血，红血以后快速点一个一呀，他知道灯神要强反，所以说直接跟过去一个前线中腿。哦，这么快的速度吗？那灯神再来一局，现在阳神继续上场。今天灯神的表演场啊，虽然输了，虽败犹荣，就是秀就完事了。打广蓝之后，这一局特瑞节奏比之前还要快啊，阳神好像有点扛不住。下进 A 呀呦呀呦，并没有接爆拳，是快速跑到身后给一个下进 A。好，特瑞用 CD 接大灌篮扔上去结束。下面来看阳神下一个人，第二个回合阳神的克里斯，我们来看克里斯，他开场就跳 CD 了，然后反身为一个套招，然后连续滑出快速推入圣龙角，再一个连续滑出圣龙角，重拳后抓，克里斯将他直接拉了过来，然后再次介入一个连续滑出灯神，没有血了。哇，现在灯神下一个尤里先生，今天感觉下手都是好狠啊，逮到之后照死里连。来看灯神的尤里，好，尤里前前攻击雷皇拳撂倒，轻脚接一个 C 头飞翔拳 CD 圣龙旋风腿飞翔拳，落地回手逃。哎，克里斯还是用下轻脚做了个起手，圣龙脚连续滑出推一下，重拳后抓拉过来，重拳之后滑铲再推一下，灯神剩下半血啊。起身尤里突然给一个前前，好，尤里又开始了，一发大波，两发大波，杀到阳神的八神，灯神看能不能拿阳神出口恶气啊。第四个回合，阳神的八神。现在八神快速跟一发掏当手啊，一不小心中招了，那八神继续重拳转到两端接上去，跟个葵花剑影，然后再带入一发八阵666。好，接个底活拉个谢风，
后面八神大战板次良是难以避免了，肯定是八神收割他的最后一点血。接着看灯神最后一个人板次良，第五个回合，我们来看板次良啊，哦，中了中断。板次良也是快速直行追，直接砍刀手，八神交出枪法，交出枪法之后，灯神那可就要高兴了，灯神。灯神如果残血的话，等一会儿用强反打伤害还可以秀一把。好，一发八神，你灯神不至于交强反。现在红血了，如果八神再接着连，灯神肯定要交强反。八神深知这一点啊，他表示要控血。嗯啊，跳，前冲 CD， 上了对控之后，板次良快速接个扔，八神一滴血。现在灯神是不慌的，好，灯神拿出了阳神，真的出了口恶气。